英文词典放在书桌上。英文词典放在书桌上。下一节课要上电脑课。下一节课要上电脑课。下一节课要上电脑课。你有看到我的字典吗？你有看到我的字典吗？你有看到我的字典吗？日本的汉字跟台湾的汉字写法不太一样。日本的汉字跟台湾的汉字写法不太一样。日本的汉字跟台湾的汉字写法不太一样。日本的国小规定只能用铅笔写字。日本的国小规定只能用铅笔写字。日本的国小规定只能用铅笔写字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把尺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把尺。每个人心中都有一把尺。用毛笔写字很难。用毛笔写字很难。用毛笔写字很难。我在大学教英文。我在大学教英文。我在大学教英文。那个人讲电话很大声。那个人讲电话很大声。那个人讲电话很大声。现在很晚了，请讲话小声一点。现在很晚了，请讲话小声一点。现在很晚了，请讲话小声一点。请帮我告诉老师，今天有事不能上课。请帮我告诉老师，今天有事不能上课。请帮我告诉老师，今天有事不能上课。请念课文。请念课文。请念课文。要学好华语，就是要不断的练习。要学好华语，就是要不断的练习。要学好华语，就是要不断的练习。学生们在讨论功课怎么做。学生们在讨论功课怎么做。学生们在讨论功课怎么做。我认为他会成功。我认为他会成功。我认为他会成功。不要再跟我解释了。不要再跟我解释了。不要再跟我解释了。你同意他们结婚吗？你同意他们结婚吗？你同意他们结婚吗？你了解我吗？你了解我吗？你了解我吗？电话的收讯不好，听不清楚。电话的收讯不好，听不清楚。电话的收讯不好，听不清楚。这个人好无聊。这个人好无聊。这个人好无聊。我决定要退役了。我决定要退役了。我决定要退役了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忠孝东路走9遍。我交给他2张票。我交给他2张票。我交给他2张票。请借我100万。请借我100万。请借我100万。把钱算清楚。把钱算清楚。把钱算清楚。请对我负责。请对我负责。请对我负责。我没有错。我没有错。我没有错。我也没办法。我也没办法。我也没办法。你有别的方法吗？你有别的方法吗？你有别的方法吗？吃这种药有用。吃这种
药有用，吃这种药有用。我的成绩比去年退步了很多。我的成绩比去年退步了很多。我的成绩比去年退步了很多。我忘了带护照。我忘了带护照。我忘了带护照。你给我记住。你给我记住。你给我记住。这栋公寓没有电梯。这栋公寓没有电梯。这栋公寓没有电梯。住办大楼进出的人比较复杂。住办大楼进出的人比较复杂。住办大楼进出的人比较复杂。这间房子里有4间卧房。这间房子里有4间卧房。这间房子里有4间卧房。这个花园很安静。这个花园很安静。这个花园很安静。我家门口停着一台计程车。我家门口停着一台计程车。我家门口停着一台计程车。台湾的浴室只有淋浴，没有泡澡的澡盆。台湾的浴室只有淋浴，没有泡澡的澡盆。台湾的浴室只有淋浴，没有泡澡的澡盆。减肥的时候，爬楼梯是最好的运动。减肥的时候，爬楼梯是最好的运动。减肥的时候，爬楼梯是最好的运动。墙上挂着衣服。墙上挂着衣服。墙上挂着衣服。洗衣机坏了，没办法洗衣服。洗衣机坏了，没办法洗衣服。洗衣机坏了，没办法洗衣服。冰箱里有啤酒，自己拿。冰箱里有啤酒，自己拿。冰箱里有啤酒，自己拿。可以关灯吗？可以关灯吗？可以关灯吗？请不要打开窗户。请不要打开窗户。请不要打开窗户。盒子里面是什么？盒子里面是什么？盒子里面是什么？隔壁是坏邻居。隔壁是坏邻居。隔壁是坏邻居。西门町很热闹。西门町很热闹。西门町很热闹。电视的声音太吵了。电视的声音太吵了。电视的声音太吵了。我很满意这家店。我很满意这家店。我很满意这家店。厕所干净吗？厕所干净吗？厕所干净吗？明天要缴房租了吗？明天要缴房租了吗？明天要缴房租了吗？租车出去玩。租车出去玩。租车出去玩。多喝开水。多喝开水。多喝开水。乡下的空气很好。乡下的空气很好。乡下的空气很好。不要在森林里抽烟。不要在森林里抽烟。不要在森林里抽烟。天不怕地不怕。天不怕地不怕。庭院的草长得很乱。庭院的草长得很乱。庭院的草长得很乱。我买了2支笔。我买了2支笔。我买了2支笔。那边有一只小鸟。那边有一只小鸟。那边有一只小鸟。你喜欢什么动物？
你喜欢什么动物？你喜欢什么动物？牛吃草，牛吃草，牛吃草。狐假虎威，狐假虎威，狐假虎威。我喜欢吃羊肉，我喜欢吃羊肉，我喜欢吃羊肉。你喜欢吃猪肉吗？你喜欢吃猪肉吗？你喜欢吃猪肉吗？今天的月亮很美，今天的月亮很美，今天的月亮很美。天上星星很多，天上星星很多，天上星星很多。那朵云像棉花糖，那朵云像棉花糖，那朵云像棉花糖。地球是圆的吗？地球是圆的吗？地球是圆的吗？世界上最贵的红酒是什么酒？世界上最贵的红酒是什么酒？世界上最贵的红酒是什么酒？这个社区的环境很好，这个社区的环境很好，这个社区的环境很好。小孩子不要玩火，小孩子不要玩火，小孩子不要玩火。明天是晴天，明天是晴天，明天是晴天。今天的天气很暖和，今天的天气很暖和，今天的天气很暖和。夏天冲冷水澡真是凉快，夏天冲冷水澡真是凉快，夏天冲冷水澡真是凉快。台湾人的亲切感让人感觉很温暖，台湾人的亲切感让人感觉很温暖，台湾人的亲切感让人感觉很温暖。40度的夏天很热，40度的夏天很热，40度的夏天很热。明天温度会下降，穿多一点哦。明天温度会下降，穿多一点哦。明天温度会下降，穿多一点哦。现在在下大雨，现在在下大雨，现在在下大雨。台湾的玉山会下雪，台湾的玉山会下雪，台湾的玉山会下雪。他不太会读空气，他不太会读空气，他不太会读空气。京都有很多间神社跟寺庙，京都有很多间神社跟寺庙，京都有很多间神社跟寺庙。我昨天很早就睡了，我昨天很早就睡了，我昨天很早就睡了。前面发生交通事故，所以塞车了。前面发生交通事故，所以塞车了。前面发生交通事故，所以塞车了。在沙发底下发现手表，在沙发底下发现手表，在沙发底下发现手表。我发现了一件大事，我发现了一件大事，我发现了一件大事。边工作边照顾小孩真累，边工作边照顾小孩真累，边工作边照顾小孩真累。弟弟都不打扫房间，弟弟都不打扫房间，弟弟都不打扫房间。大胃王一天吃午餐，大胃王一天吃午餐，大胃王一天吃午餐。
请站起来说话。请站起来说话。请站起来说话。请把沙发搬到客厅去。请把沙发搬到客厅去。请把沙发搬到客厅去。请把画挂起来。请把画挂起来。请把画挂起来。有空的话去喝酒吧。有空的话去喝酒吧。有空的话去喝酒吧。今年过年我不回老家。今年过年我不回老家。今年过年我不回老家。比赛结束了。比赛结束了。比赛结束了。汽水我喝完了。汽水我喝完了。汽水我喝完了。我想去散步一下。我想去散步一下。我想去散步一下。